这里是高端拆解，今天拆解一个叫做 EDESnet VSS Magnetic Field Survey Meter， 这是一个3轴的磁场的测量仪，它是测量那个交流的磁场的那个大小的，是测量40赫兹到1000赫兹范围内的0.1到1.0 mg 啊，就是100微特斯拉的一个量程。这个仪器的测量单位呢是mg，g 呢就是高斯啊，它1000毫高斯其实就是1个高斯，1个高斯就等于100微特斯拉，就是100微特斯拉，0.01到100微特斯拉那个范围，这是一个换算，大概是1万倍吧，就是一个特斯拉等于1万个高斯。这个仪器可能那个电池漏液了，偶尔是能工作的，偶尔它就有问题。我们现在试一下。运气好不好，看能不能开机，但是一般都是开不了机的。它是用9伏的叠层电池的。我们现在马上试机，看能不能开机啊？开不了机，它开机会显示这个电量的。现在只看到它有一半的数字，可以了，看到吗？是吧？得了一半，又不行了，可能那个接线不好吧，因为里面接触不好。我们现在拆开它，把它修复。现在马上把它拆开。现在打开看一下里面的构造。我们现在打开看一下啊，哇，这个这么高的，时间比较长，可能比较难打开。我们看一下，这个壳粘连在一起了，已经。可以了。看里面的构造，它有可能是这些接触不好，就有点那个电池氧化了。采用的是 MC68HC705的摩托罗拉的 MCU， 比较简单，里面有些氧化了。我把它拿出来看一下，可以看到它其实这里是显示屏来的，它那个线路板是在这里，3个轴就是3个磁线圈，不同的位置表示 X 轴、Y 轴和 Z 轴，看到吗？它的摆位是这样子，横着放的有2个，就是 X 轴、Y 轴，然后这一个竖着放的是 Z 轴，就3个轴。我们再把它打开看一下，很简单的其实。我们现在把这个电路板轻轻的把它拆下来，这个是很容易烂掉的，所以不能碰这个磁场的地方，我们需要轻轻的把它拆出来。分开了，哇，好复杂这里，看到吗？这个是电脑的部分和电源的部分，然后这一边是磁场那个测量的部分，可以看到这个线圈吗？哇，好密集啊！这个是 X 轴，上面这是 Y 轴，这个是 Z 轴，3个轴。非常的密集，我们近距离的欣赏一下它。这是线圈了，采集的部分，磁场 Z 轴、X 轴、Y 轴，有一些前置的放大，非常的精细。这个是 Lumma 还是什么东西？这个是 ADI 的一个。AD637JQ， 这个好像是运放来的吧？背面是没有东西的。我们欣赏一下这个主板，造工是比较老款的造工，估计这个东西，估计有20多年历史了吧？99年的吗？是不是99年的意思？这个东西是美国制造的，美国加州的产品，手工制造的应该是。这个板子可能它那个电源线接触不好，老化了，这个清洁一下，我们把这个更换掉。这个是显示屏的部分，是用了这个叫做 Fico 的一个显示器，这是粘胶水的，粘双面胶的。这个我们就不拆了，就是这个 Densitron 台湾的一个显示器。我们现在更换一条新的给它，这个是叫什么牌子啊？这个叫做Keystone 的，好像是 Keystone 的牌子，我们换上去。好的，已经更换了一条新的线，我们现在装回去测试一下。要小心的把这个板子装回去。我们现在装电池上去试一下，看能不能开机啊？准备啊，1、2、3，好像还是不行哦，看到吗？可以了，把这一摆。我们拿个磁铁试一下它，看到吗？因为它是交流电的，你这样放上去不动了，它就。那个磁场就消失了，然后你要这样动它，它就会感应到那个交流的磁场。没问题，我们装机。现在装回去试一下。
再装电池，休息一下的开机。battery100%，看到吗？0啊，拿个螺丝刀在上面滑动一下，它的传感器是在这里嘛？啊，正常的。你滑动的越厉害，它那个测量的那个就越高了，最高是1000。好的，没问题。需要检查一下冰箱啊，这冰箱现在没有运作，是没有磁场的。然后这个是磁铁来的，我们放下去，靠近它，看到吗？它是有反应的。这个风扇我们现在打开它，开它那个磁场啊，哇，200多，300多了吗？300多 M 高斯是。这么一个距离是大概100多，好的，没问题。这是一个小米的电风扇，靠近它大概有30毫高斯的那个磁场。我放在一个休眠的 MacBook Pro 16寸里边，有1.7个毫高斯。我现在开机，开机之后呢，会去到4点几，开机瞬间呢有20多，然后现在是3点多。好的，今天的拆解就到这里，我们下一集再见，拜拜。